今天搞到杭菜煮皮蛋，我们湖南人夏天最喜欢吃的一道小菜，特鲜的鲜盐搞到圆叶子的红杭菜。洗干净明亮的皮蛋，大蒜子拍碎，把它切碎，切两片辣椒，皮蛋把它切成小块，锅里放猪油，倒入大蒜子、姜片、皮蛋一起炒香，可以把皮蛋再搞碎一下，加上开水，煮的汤汁奶白色，放盐跟胡椒粉调味，放入杭菜一起煮一下。要把这个杭菜煮烂点个子，煮熟的，搁放在油外好吃。杭菜煮的比较烂的就可以出锅的，特鲜又好吃的杭菜煮皮蛋最好的。